刚大战哥斯拉以后，很多人都对大猩猩的强悍产生了深刻印象。毕竟大猩猩是灵长类体型最大的动物，一手炮锤的功夫已经练到了化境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老虎在大猩猩面前似乎并没有战斗的勇气。但是这种战斗实际上是不可能发生的，因为大猩猩和老虎并不是生活在同一片大陆上的生物种类，它们的一生中几乎没有可能见面的机会。大猩猩是非洲独有的生物品种，大致上只有东非和西非两种不同的分类。大猩猩的栖息地几乎都集中在非洲赤道附近的热带丛林中，比如东非的乌干达、扎伊尔和卢旺达等原始森林之中，或者是西非的刚果、加蓬、科麦隆、赤道几内亚、尼日利亚的热带雨林中。而老虎作为食物链顶端的掠食者之一，现存的品种只有6种，分别是东北虎、苏门答腊虎、马来虎、华南虎、孟加拉虎以及印度支那虎。它们的生活区域几乎全部都是亚洲的区域内。老虎的食谱种类很广泛，不仅有羊、野猪等大型草食类动物，连猴子和鸟这种灵巧性极强的动物也是老虎可以捕食的品种。但是我们之所以没有听说过老虎攻击大猩猩的传说，主要就是因为两者之间相距实在是太遥远了。有人曾将华南虎运到非洲进行野化训练，我们可以设想一下，如果这种老虎窜进了非洲原始森林，我们所期待的老虎斗猩猩会不会上演血腥而惨烈的一幕？结局可能超乎你的预料。体型较小的华南虎可能远远地避开大猩猩的领地，因为老虎是一种警觉性极高的捕食者，即便是处于饥饿之中，它们也不会主动进行毫无希望的战斗。我们可以假设一下，将老虎中体型最大的东北虎送入丛林之中，会不会造成大猩猩的噩梦？东北虎一般体重在200-300公斤左右，身长超过2米。更为重要的是，东北虎的犬齿平均长度达到5.8厘米，最长的甚至可以超过7厘米，咬合力达到了惊人的500公斤，任何动物的骨头都抵挡不住老虎的撕咬。在白山黑水的深处，体型巨大的棕熊有时候也会遭到东北虎的毒手。老虎还有一项不被人广为认知的绝技，我们可以称作劈山掌。东北虎一掌的拍击力可以达到1吨左右，即便是小型车辆也很难抵御这种力量的攻击。令人诧异的是，拥有庞大体型的东北虎还拥有惊人的速度。东北虎虽然没有长距离奔跑的能力，但是短时间内的平均速度可以达到50公里的时速，瞬间爆发时速度可以突破60公里每小时。东北虎可以轻易跳过3米高的障碍，可以跳出8米的宽度。这样恐怖的战斗数据能否镇住有丛林王者之称的猩哥？答案很明显，不能。大猩猩一般身体毛发为黑色，而成年的大猩猩背后会生长出白色的短毛，江湖人称银背。银背一般身高在1.78米左右，体重达到200公斤左右。银背最出名的功夫就是力量和炮锤。外国有过这样的视频，猩哥在暴怒的时候曾经一拳打碎了防爆玻璃。还有一篇新闻报道中提到过，猩哥一拳下去，当场打断了花豹的脊椎骨。别看猩哥是以植物和果酱为主食，算是吃素的，但是猩哥的暴脾气一点也不含糊，属于那种生死看淡、不服就干的性格。血气中的悍勇才是猩哥的江湖本色。最关键的是，猩哥是群居动物，除了会派哨兵之外，猩哥在战斗时也是一拥而上，单打独斗那只不过是拍电影罢了。所以如果是单对单，猩哥必输无疑。但是东北虎倘若闯入了猩哥的领地，必将面临群殴的局面，大概率也会被乱拳打死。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猩哥还会使用木棍战斗，再强的猛兽来了也得跪。老虎不吃大猩猩，真不是打不过，而是再凶的暴徒也抵不过有组织的流氓，这才是老虎不吃大猩猩的原因所在。